你好，欢迎收看7月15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最受大小朋友喜欢的花莲2024红面鸭放暑假活动14号晚间在鲤鱼潭盛大开幕，现场除了300台限定无人机表演，还搭配了盛大的星空烟火秀，伴随爆满人潮跟着红面鸭一起庆祝狂欢。超绚丽的舞台剧场搭配灯光水舞以及300台限定无人机在鲤鱼潭上空展开视觉飨宴。2024红面鸭放暑假活动在14号晚间盛大登场，今年除了有新制的15米超大型充气巨鸭及线鸟朱莉，还有超过30座猫头鹰及红面鸭的打卡装置，白天有音乐水舞秀，晚上则有亲子水上剧场，广受大小朋友喜爱。暑假期间七八月是花莲的旅游旺季，更是青山清水最好的时刻啊！您的这个暑假的攻略，这个已经编好了吗？或许你可以把花莲相当多的景点都可以把它纳进来，因为花莲在暑假期间，无论是联合丰年节在下礼拜开始，或者是我们红面鸭放暑假，以及志卡轩清水公园，以及在下半年还有我们铁人三项以及太平洋温泉季，都陆陆续续即将展开，把它纳到你的这个行事路上，相信你会有一个美好的一年。为了方便游客也吸引乡亲参加活动，县府除了提供免费接驳，还推出现金抵用券抽奖活动，民众只要和散布在市区内各处的红面鸭、朱莉、猫头鹰脚印等打卡装置合影后贴文，就能参加抽奖，每天将抽出100张面额100元抵用券，可以在鲤鱼潭商圈合作店家使用，消费满200元就能折抵100元。记者徐立琴收风箱报道。